今天我们要来谈一谈 Omega-3 跟 Omega-6 的关系。我在学如何控制我身体慢性炎症的时候，学习到了这个 Omega-3 跟 Omega-6 的重要性。炎症先不区分慢性还是急性，炎症本身是我们身体的一个免疫机制，我们身体修复是需要有 Omega-6 的帮助，这个修复才能启动的。这是为什么有人对它的印象说它是促炎的。促炎是一个负面的表述，但是呢，启动呢，它是一个正面的表述。所以 Omega-6 扮演的角色其实是有矛盾的跟有冲突的。Omega-3 是当修复结束了以后，把这个修复机制关闭的一个营养素，所以 Omega-6 跟 Omega-3 在慢性炎症的角色里面扮演了一个启动跟关闭的角色。那为什么我们在学习处理身体慢性炎症的时候会去学习 Omega-6 跟 Omega-3？ 因为它们两个之间的平衡很重要。如果说我们身体里面 Omega-6 过分的多， Omega-3 过分的少的话，那我们很多的修复开关打开了以后关不上，急性炎症关不上了以后，时间久了以后它就是慢性炎症了。所以它们之间扮演了一个重要的平衡角色。所以我平常我自己非常注意的就是食物里面的，尤其是食用油啊 Omega-6 尽量降到最低。我们有一部分的人会很极端的说，那我 Omega-6 全部把它拿走。从理论上来说你做不到，万一你做到了，对你的健康严重不利，你就完全没有免疫机制了，你的修复开关就打不开了，没有任何免疫能力了。首先我们先说如何避免过多的 Omega-6。如果你家里面做菜用的食用油 Omega-6 的比例比较高，你就应该避免了。比方说大豆油、玉米油、花生油、葵花籽油、南瓜籽油、核桃籽油、红花籽油、葡萄籽油，这些油脂里面的 Omega-6 含量都相当的高，跟 Omega-3 的比值啊，大概从60:1到200:1之间不等啊，所以他们的 Omega-6 都非常的高。在厨房里面做菜就尽量的避免。你们刚刚没有听到我提到菜籽油，因为真正菜籽油里面 Omega-3 是比 Omega-6 高的。但是遗憾的是 Omega-3 跟 Omega-6 都是多元不饱和脂肪，它们稳定性比较不好。所以冷炸的物理压榨的菜籽油呢，相对来说就比较适合我们吃。精炼的菜籽油呢，就需要比较注意了，因为精炼的过程对多元不饱和脂肪酸的压力比较大，它容易变质。那变了质了，吃到我们身体里面对我们健康严重不利。所以如果你吃的菜籽油是自己在家里面冷炸的，你只需要注意冷炸的菜籽油烟点比较低，你不要用高温去处理它的话，这个油安全而且健康。所以菜籽油它的 Omega-6 并不高。比方说我自己的话，我比较喜欢用猪油啦，我喜欢用头道的茶油啦，我比较喜欢用初榨的橄榄油啦。那你说如果我们把食用油里面的 Omega-6 减到很低了， Omega-6 我们会不会不够呢？不会的，我们平常食物里面其实有很多地方有 Omega-6 的。来自于食物的 Omega-6 我们不需要担心。如果你吃南瓜籽，你不需要顾虑；花生米里面也有 Omega-6， 你不需要顾虑。为什么来自于食物你不需要顾虑呢？因为你吃不了那么多食物的，吃了你会饱的。炼出来的油不一样了，炼出来的油你是天天吃的，所以如果你在食物里面摄入到有 Omega-6 的食物，核桃啦、坚果啦、南瓜这些没有问题，它里面的 Omega-6 我吃了以后是我们身体需要的，而且它没有经过精炼，最好是没有经过高温处理，当然更理想。所以 Omega-6 的处理呢，如果我们能够做到这个程度呢，也就 OK 了。比较困难的是 Omega-3 的补充，因为我们透过饮食吃够 Omega-3 的难度啊，非常的大。过去在比较旧时代，就大概50-60年以前、60-70年以前，你从全球范围的角度去看 Omega-3 跟 Omega-6 的平衡呢，其实是做得还不错的。那食物里面的 Omega-3 原本来自于哪里呢？你看过去的牛都是吃草的，猪也吃猪草的，过去养的鸡啊鸭啊就放在外面就是野放的，过去吃的鱼也都是野生的。所以在这些野生的鱼、野放的鸡、吃草的牛、吃草的羊、吃草的猪身上，它们体内有丰富的 Omega-3。然后我们吃了它的肉，我们吃了它的脂肪，我们可以得到 Omega-3。以前的人主要 Omega-3 的来源来自于这个，而以前的人呢，食用油比较简单，所以呢也没有过多的 Omega-6 可以摄入，所以过去的人 Omega-3 跟 Omega-6 的平衡是比较容易达到的。现在我们的饮食，牛、猪、鸡、鸭、鱼全部是养殖的，他们的食物里面本身就没有 Omega-3 了，所以他们体内的 Omega-3 也非常少。吃他们我们已经得不到以前的 Omega-3 了。有一些人吃草饲牛肉，你去看吃草的牛，它身上的脂肪的颜色呢偏黄，颜色偏黄，那就是 Omega-3 的颜色了。所以如果你们去看高原的牦牛，高原的牦牛整天在高原吃草，
它身上的脂肪接近于橘色的，接近黄颜色的丰富的 omega-3。所以现代人在补充 omega-3 的时候，经常会告诉我们说去吃三文鱼，三文鱼里面的脂肪富含 omega-3。但遗憾的事情是我们现在吃的三文鱼99%都是养殖的。养殖的三文鱼体内有没有 omega-3 呢？有，但是量比较少。但是养殖的三文鱼并不安全。养殖三文鱼的场地面积，每一个立方的水里面养多少鱼，它是非常非常拥挤的，所以它们生活的环境并不好。那么为了避免这些鱼生病，所以他们给鱼用了很多不同的药物。所以吃养殖的三文鱼呢，第一对补充 omega-3 没有实质的帮助，第二还有其他的风险。我并不吃养殖的三文鱼。如果是野生的三文鱼的话，我非常非常喜欢吃，但是比较不容易买得到，所以导致我们今天需要补充 omega-3 呢，就需要考虑 supplement， 就需要考虑补充剂了。传统补充 omega-3 最传统的方法呢，是先从鱼肝油开始的。慢慢我们对这方面的营养知识了解的比较充分了以后呢，不建议透过鱼肝油来得到 omega-3。第一方面是 omega-3 的量比较少，你要吃很多鱼肝油。第二个，鱼肝油里面有丰富的维生素 A， 维生素 A 如果你吃太多的话是会有过量的顾虑的，所以透过鱼肝油来获取 omega-3 不是一个正确的方法。在几十年以前，市面上出现了鱼油，深海鱼油。所谓的深海鱼油就是为了补充 omega-3 而出现的。首先我们要了解 omega-3 是做什么的。很有意思的一件事情是，在北美洲，任何营养补充剂不可以在媒体、在电视、在杂志上面做广告，不可以说它可以治疗什么、预防什么、改善什么疾病的，不可以，不允许的。只有 omega-3 可以。很有趣的就是 omega-3 有几万份的科学研究报告证实它对健康的好处，所以 omega-3 的重要性是很清晰的。所以当时我开始补充鱼油，那么跟大家一样，每一天就吃1粒或者是2粒鱼油。那么这边一边吃，另外一边就开始读书，开始学习了。渐渐我对于补充 omega-3 这件事情的看法开始发生了根本上的改变了。第一，我后来不吃鱼油了，我改成吃磷虾油。我现在补充的 omega-3 是磷虾油和亚麻籽油。我们慢慢解释给你们听我是如何演变过来的。我在学习 omega-3 的时候，我读的书啊，学者写的书、医生写的书我都读。首先第一，鱼油的顾虑是重金属污染。因为鱼油是从很大很大的鱼体内压榨出来的，从它们的肝脏压榨出来的，提炼出来的。因为海洋污染啊，这些大的鱼身体里面汞污染的风险是比较高的。所以当时我在读书的时候我就学到了说，哦，要吃鱼油的话，要吃经过重金属过滤的鱼油，或者是吃医疗等级的鱼油，就是安全的。如果没有经过重金属过滤，它标注不是医疗等级的话，你要知道这个风险是存在的。重金属对我们的健康危害是非常非常大的。所以当时我学到这个以后，我说 OK， 那我就去买医疗等级的鱼油，花贵一点的钱买好一点的鱼油回来吃，但我还是维持吃鱼油的。接着不久呢，我又学到了另外一个知识，书本里面说你根据那个标签上面说一天吃1粒，一天吃2粒啊，等于没吃。为什么等于没吃呢？它鱼油的结构是甘油三酯， omega-3 啊要跟我们的细胞膜融合，然后在细胞层面发挥作用的。我们的细胞膜是磷脂，不是甘油三酯，结构不一样。那我们吃进去的鱼油是甘油三酯，它要在肝脏里面转化成磷脂，然后我们的细胞才能够用得到。从甘油三酯转化到磷脂的过程当中呢，损耗很大。所以当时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，我们吃下去的鱼油啊，转化成磷脂以后啊，大概只剩下了它原本剂量的10%到20%左右。意思就是说我一天吃2克的鱼油等于2000毫克，转化完了以后，我看到2000毫克的20%就是400毫克，这个量很低很低，因为转化的时候损耗很高。我就增加鱼油的剂量，我就改成一天吃14粒，因为我需要这么多的 omega-3 啊，我吃14粒，那是非常非常多的鱼油，而且很贵啊。在继续学习的时候，发现了另外一个 omega-3 的形式，叫做磷虾油。磷虾油非常的干净，因为在南极海域，而且量很丰富，在一个很干净的水域里面，它的寿命很短，表示磷虾里面的油脂很干净啊，它没有受污染的机会啊。磷虾油本身就是磷脂啊，不需要经过转换啊，所以磷虾油听起来似乎比鱼油啊好得多。还有一个重要的因素 ，omega-3 是真正的多元不饱和脂肪酸，它很容易变质的。你们大家仔细去看市面上卖的鱼油，里面的鱼油是淡淡的黄色的，表示这个胶囊是透光的。鱼油里面呢是没有自带任何抗氧化剂的，所以如果你们去市面上买鱼油的话，它里面都有维生素 E。
因为要给它提高抗氧化的能力。他们在这个时候加进去的维生素 D 呢，通常都是化学合成的，比较便宜。那目的仅仅是为了保护这个鱼油不被氧化。那你听听看，一个 Omega-3 吃了是为了保护我健康的，提供我健康的，它自己本身都需要被保护哈。磷虾油不同了，磷虾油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特性，就是它自带一种非常强大的抗氧化剂，自带的叫做虾青素。我跟你讲，各位，所有的虾，所有的蟹，就我们放到水里面煮了以后，它的颜色会变成橘色、黄色的那个颜色，就是虾青素的颜色。它自带的这个虾青素就是非常强大的抗氧化剂了。你看做磷虾油的胶囊都是深色的，就是为了保护它。所以我对磷虾油的印象就非常非常的好。我需要吃的剂量不多，500毫克1粒的我吃4粒就够了。吃1000毫克的鱼油我要吃14粒才够，而且还有很多的顾虑。这是为什么我改变吃磷虾油的原因啊。为什么我除了磷虾油以外，我还要吃亚麻籽油呢？这个就讲到 Omega-3 的结构了。它的结构来自于3种不同的物质 EPA、DHA 跟 ALA。我们需要了解的是 EPA 跟 DHA 这2种 Omega-3 呢是动物形态的，它来自于动物的体内。所以我们吃的鱼油也好，磷虾油也好，它是动物的，所以它是 EPA 跟 DHA。我们对它的需求真的是从娘胎里面就开始对它有需要的，一直到我们老，一直到我们离开这个人间，我们对 Omega-3 的需求从来都不会停止的。Omega-3 另外一个形式叫做 ALA 啊 ，ALA 不存在于动物的体内的， ALA 仅存在于植物的，它是植物型的 Omega-3。我们在市面上买得到的植物型的 Omega-3 ALA 呢，绝大多数来自于亚麻籽。亚麻籽里面的油脂呢，丰富的 Omega-3 全部都是 ALA。每一次我们在跟人讨论到我也吃亚麻籽油补充 Omega-3 的时候，许多人就会觉得很奇怪，因为亚麻籽油里面的 Omega-3 是 ALA， 如果要依赖 ALA 转化成 EPA 跟 DHA 的话，是比较划不来的，因为它转化率比较低。所以很多人会怀疑，就有疑问，为什么我要补充亚麻籽油？事实上，其实 ALA 有一些特殊的作用是 EPA 跟 DHA 没有的。比方说 ALA 是一种抗氧化剂的前体，而且是很强效的抗氧化剂的前体，这个 EPA 跟 DHA 本身它是不具备的。有研究表示 ALA 可能对某一些特定的癌症更有保护的作用，比方说对于乳腺癌、对于前列腺癌、结肠癌这些风险呢，降低它们的风险是有相关联性的，这是有一些研究发现的。另外还有一个 ALA 可能对皮肤的健康更有益处，那这个是 EPA 跟 DHA 比较表现不出来的。再来一个呢，是大家比较少知道的，就是 ALA 可能对我们肠道的微生物的菌群啊，它有更大的影响。我们重视肠道健康的人呢，我们都知道平时我们要多吃膳食纤维，膳食纤维啊是我们肠道菌群重要的食物。那我们肠道的菌群吃了膳食纤维了以后，他们会制造出一种脂肪酸，叫做短链脂肪酸呢。短链脂肪酸我们在食物里面吃不到，补充剂里面也没有，可是短链脂肪酸却对我们的血管的健康、心血管的健康都很重要啊。平常只有透过吃膳食纤维以后，跟肠道的菌群有了作用以后，我们才得得到。ALA 对这一方面呢有蛮大的作用的。还有一个，大家有没有留意到，吃素的人怎么办呢？吃全素的人呢 ，ALA 是素的，它更适合素食的人来补充 Omega-3， 所以这些功能是 EPA 跟 DHA 所没有的。另外 ALA 呢，它在能量代谢方面，它可以直接进到线粒体里面，它可以提供能量的，我们线粒体可以燃烧 ALA 的。另外呢，还有在 AMPK 的代谢的时候的灵活度，它可以促进我们身体 AMPK 代谢灵活度的提高，特别是促进脂肪的氧化，还有改善血糖。所以对几功能人来讲 ，ALA 呢它有特殊的贡献。所以这个是我们给大家总结的 ALA 具体的好处 ，EPA 跟 DHA 提供不了的，大家作为参考。